问你老弟啊，穿什么衣服会让我看起来就非常有排面呢？就在东北这旮瘩，好使就行。那么上衣我们来个这个，可不可以 ？SV7 极地白。那么裤子这个凯乐10够不够？鞋呢？认不认识？这一身够不够排面？外套太白了。这个袖口我很喜欢。就这分期我都要搞2套。